回到潮汕第一站，必来双生不夜粥。约上兄弟们搓一餐，让你感受什么才是潮州大排档的天花板。来了 ，Hello， 顺和兄弟，你好，你好，你好，等着你点，好好的给我安排一餐美食。没问题，没问题。来，我们看一看什么才是双生不夜粥的经典菜。来一个粿条，最贵的一碗1000多块钱的粿条搞一碗1980的红线粿条。红线粿条搞一碗。昨天晚上有一桌客人连吃了3份主菜跟茼蒿包在一起，然后就放进汤。可以听你的。外面没人做这个的，拿2种主菜出来了，搭配这个茼蒿啊，口水是不是？对，陶醉。这个主菜会稍微素一点点，但是也确实是可以的。好酱。这滑蹦乱跳没有必要，因为我们那个供货商来的时候，我们也要给他再挑一手，所以他们不是准的货来，所以我们进货也会比别人贵。哪怕这个海鲜今天卖不完，我明天都是这样滑蹦乱跳的，包括东星斑，那个东星斑都是没有受伤的，整条都是油油的，我抓起来看一下。你看，随便眯着眼睛捞一条上来给你看一下，都是油油的，都是没有受伤的。有些的尾巴、头啊，或者这些啊，它都会有受伤的，那便宜啊。那便宜的话呢，你明天卖完它死掉了，你就浪费了。那倒不如说你来好一点，我卖贵一点无所谓。本来就是这样的，因为每个人坚持做生意的理念不一样。对，贵要贵的有道理。是。4个人12个菜，铁定够吃。红花桃配黑桃 A， 还得我兄弟峰峰会吃啊！哎呀，这个不得了了！潮汕人请客吃饭，一般都得有响螺。人家炭烧响螺，这可是鸡油响螺啊！还有旁边这一条2米长的鹅肠，看着你就想吃一口。潮汕人请客吃饭最高级的待遇就是响螺，一盘响螺上来，如果你看不到尾巴，可以不用给钱。哇，这道菜才是今天晚上的王炸大红蟹炒粿条。潮汕人吃粿条，那叫做每天照吃不误，8块钱、10块钱一碗都已经不得了。双生不夜粥最牛的一点是用潮汕最顶级的食材大红蟹搭配的最日常的粿条结合在一起，做了一道天花板级的菜。它也跟潮汕人的精神一样，即便你过年有钱没钱，回家吃那碗粿条，那也叫家乡的味道。甭管是大红蟹的肉淋上了这个粿条，还是简单的只是一个卤汁淋上去，那都是家的味道。衡量一家餐厅好不好吃，关键在于你能吃几个菜。4个人吃了17个菜，你说它能不好吃吗？